如果您的机车是在2017年之后购买出厂的话呢，应该都有强制配备日行灯，而且是必须要全时点灯。但是现在就有民众担心说这损耗电池，所以他就花了300元去改装，取消了这个功能。机车行的老板就说，的确这灯泡的寿命会变短，要经常的更换。可是如果改了，验车恐怕是没办法通过。大白天也能看见机车大灯亮起。台湾机车从6期法规开始，要求生产制造的国产车都要加入全时点灯设计，强制配备日行灯。为了降低车祸发生，2017年后生产的机车都取消了头灯设计，也就是说发动后大灯就会自动开启。现在有民众拿出300块到机车行，想要废除这项功能，让电池的寿命变比较长。对，那如果没有改这个灯，那电池寿命会，电池的耗电会比较多。一般一颗灯泡可以用15000公里，那你日行灯开下去的话，白天也在用，可能寿命就变成9000公里，寿命会变比较短。使用寿命差很大，没改装过的新型机车发动大灯齐亮，改装后加上转换线组，车灯借由远近灯开关来切换，改装费用1000元有找，不少民众甘愿花钱延长设备寿命。如果你的灯泡你白天点着晚上也点着，跟白天没有点但是只有点晚上的，一定相较之下全时点灯灯泡容易坏啊。自行取消全时点灯到底行不行？监理单位透露，如果机车出厂年度法规要求车辆必须全时点灯，民众自行改装，虽然还没有相关罚则处罚，但验车时无法通过。不过看看实际数据，加拿大及部分北欧国家开始规定白天也要点大灯后，车祸数量减少12.4%，车祸死亡率降低24.6%，交通事故伤亡数字也比先前少了3%到5%。安全性来说的话，我觉得还可以，就是怕有人会忘记开晚上的时候，这样比较安全。改装与否，民众反映两极，想省荷包，行车安全更要注意。东森财经新闻，杨昭玉品杰新北报道。